李克勤一连四晚在澳门开 show， 同粉丝共度中秋佳节。由于克勤爸爸妈妈都是澳门人，呢晚老婆卢淑仪就带埋一对仔仔，仲有外父外母合家撑场，一家人睇 show 过节，温馨又热闹。而克勤亦卖力唱出多首情歌，冧爆全场啦！如是翠天，又每日盼望，望到夹束花头。他始终的念，仍然是不放纵。提琴共奏，独奏着明月满天深秋。我的牵挂，我的渴望，直至以后。原来。中秋节快乐，非常之开心啦！今晚可以在中秋节的晚上嗰度见到咁多朋友嚟捧我场。首先我要多谢入场的每一位观众朋友，谢谢谢谢你们。今晚咧系一个全新的 rundown 嚟嘅，咁啊跟香港即系我在五月份的演唱会，很大程度上的不一样，所以从服装到整个音乐的流程都不一样，希望大家会好喜欢喺呢个演唱会啦。跟你同伴甜蜜甜蜜片段，星雨下你在笑着我，像个小丑。话晒都是中秋佳节，克勤都好应节。在演唱会中段的时候，拎住一大个灯笼同现场观众嚟个大团圆合照留念，之后仲要求全场万人大合唱，掀起全晚高潮。